警方局部武装清晨七点拂晓出击，悄悄打开汽车旅馆铁卷门，迅速冲进房内。通缉犯睡梦中被吓醒，一张开眼睛，手脚都被紧紧抓住。原来就在一个月前，银色休旅车高速右转撞倒骑机车的女警，警车随后赶到，也被嫌犯倒车沿着车门 K 过去往南逃逸。当时被撞的女警还想再追上去，无奈重心不稳，反而被机车压倒在地。经过一个月的追缉，终于把人逮捕。6月21号、我们要进行拦查的时候这开车冲撞我们远警警方当时开六枪，还是被人给跑了，面子真的挂不住。扩大调阅监视器，发现通缉犯撞倒女警后，先后躲在台南市跟北部县市。他以为风声过了，又回到嘉义入住汽车旅馆，被警方来个瓮中捉鳖。他是毒品人口那他四处藏匿那也南部北部这个飘忽不定。警方逮捕通缉犯，也查获身上携带的毒品，最后就依照妨害公务、毒品等罪嫌移送法办。记者侯冠王、舒宏嘉义报道。